我知道你吸毒都是因为不开心，你回来我帮到你的。我白死鸦片，你白死白粉，你知道的。 My war against drugs will not stop until the last pusher drug lord I kill。 我们政府不能不准掂毒品，加快事由。田哥，二十几年兄弟，我因为认识了二十几年，所以我当年发过誓，我一定要捞毒，捞到成行成市，边个掂毒品我就剁边个。我怀疑是啲毒贩争生意。你做哥，你做哥，一早就知道你想一条友立晒嚟做噶啦。你怀疑我？如果冇咗毒品，你哋头先讲嗰个女仔根本就唔会死。我会用一亿港纸嘅奖金，只要杀死香港最大嘅毒贩。而家啲市民真系以为我系香港最大嘅毒贩？你咁做系教唆他人谋杀。唔好同我讲呢句。你呢个太平绅士做啲嘢好似都几荒谬。呢个世界原本就荒谬。全世界咁多毒贩，你杀唔晒啊？我唔理，杀得一个得一个。我足够一亿一千万买喺裕信店。